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小马视频，我是小马。今天咱们继续打文明六日本的征服篇啊。上一期呢咱们把这个地区进行了一次恐怖的核打击。今天呢咱们尽可能的多占领都市。咱们这有两个直升飞机。我估计今天咱们能占领不少城市，咱们试一试啊。咱们首先先下回合。然后我看一下啊。这个地方是西班牙，咱们把它要拿下。巴伦西亚、巴塞罗那。包括这个巴利亚多利德单位需要命令，加蒂斯的军舰，咱们过来。这是斯基泰，咱们也要打啊。哎，稍等啊，我的直升飞机在哪？我的直升飞机。哦，这儿，我的直升飞机啊，先不打这个普利茅斯了，让他再多活一会儿，咱们回来占领这个是斯基泰的库尔奥巴。好，咱们过来啊，这个军舰跳过回合。哎，过来了没有？没过来。哦，这得下回合才能过来啊。好吧，那咱下回合喽。咱们先优先占领这些核打击的都市啊，因为他们有防御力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对于西班牙，我也想进行核打击，我看能打到吗？能打到，没问题。那咱们一会儿在巴伦西亚和巴塞罗那之间，咱们扔颗核弹，把这两个城市给它拿下来，可能会波及到咱们的城市啊，可能会伤及无辜。没有办法，战争期间嘛。好，咱们的直升飞机现在往左调，然后我现在准备扔核弹，再扔一颗，扔到巴塞罗那、巴伦西亚和里斯本的中间算了，扔在这儿，咱们试试啊。 Go， 开始。哦，我非常想看，他就不让我看啊。没有打到里斯本还算不错啊。其实里斯本是城邦，我并不想打里斯本啊。好，这样的话咱们巴塞罗那和巴伦西亚就可以去占领啊。咱们试一试，我这正好有个直升飞机，咱们占领巴塞罗那。先飞出来，然后飞过去，这得一步一步飞吗？哎，为什么不让我飞过去？一致，不让移动。哎，和平之后的都市不让占领吗？选择生产项目，佩尔根，修港口。哎，奇怪啊，生产项目，这个地方修纪念碑，但是没完，买个建造者。好，单位需要命令，咱们的核潜艇继续往东调啊。西班牙攻击，哎，不能攻击，为什么？只能绕过，哼，好吧，我后面还有一个船啊，也调过来。这个船为什么不能攻击？这样的话，咱们在这片中间海域会有两个战略核潜艇啊，非常的不错。咱们的巡洋舰现在打不到西班牙，一二三，打不到啊，很遗憾。攻击，只能打到军营，打军营吧。升级。通通升级，不着急打啊。埃及不理，升级。单位需要命令，直升飞机，直升飞机，咱们飞过来看看能不能占领利物浦啊。
哎，占领利兹也行，它现在是英国的首都，那咱们再飞一波，下轮占领试一下啊。单位需要命令，直升飞机。这个地方我认为是个 bug， 我为什么不能进入巴塞罗那的境内呢？你看，我进不去。难道说核弹刚炸完不能进吗？跳过回合，咱们下回合再进。咱们的军舰待机，核潜艇，我看这个核潜艇能不能再向哪儿扔一炮？这个军营，布鲁塞尔、普利茅斯，扔吧，向布鲁塞尔和普利茅斯中间，咱们扔颗核弹啊，够。这个地方，来一次，是的。很期待哦！哎呀，我就想看，你别给我移动，我想看核爆。这文明很不好啊，他不让我看，很烦人。好的，接下来核潜艇还能够攻击，那咱们继续攻击啊。这都算客气的，咱只是用导弹打他们啊。咱们的工人，我看看还有没有活干。法国的卫队，我现在和法国宣战，那我赶紧得撤。这工人撤到哪儿比较好？科尔多瓦，然后诺夫进行攻击。法国已经向我派兵了啊，那咱们需要还手，攻击。他想派着什么兵？弩兵，古典时代的兵，我服了这法国。好，然后单位需要命令。这个船咱现在几乎用不上了啊，几乎用不上了，待机算了。建造者，这个建造者也是估计没活干，我看啊。这儿没活干不代表其他地儿没活干，我看这儿能建一个开发石油的设施，那过来开发石油。好，咱们下回合。普利茅斯炸空，一会儿我这派个军队砰给他炸了就完了，我这买个军队算了啊，买个直升飞机，一型直升飞机应该就可以啊。哎，有人会打我，这有核潜艇，潜艇不能叫核潜艇啊。好，我看到了，他在这个格啊。赶紧盖我的回合，别让他跑了。有时他老自动转移这个照相机的镜头，非常的不好啊。你看，我想干什么都干不了。我现在要找到这个核潜艇，咱们试试啊。应该在这儿吧。好的，攻击。一炮打沉。然后又到上面啊。这个不知道我为什么打不了呢？哦，我没有核弹了，现在说明。那不打他了。可能是说咱们潜艇的武器啊有数量限制。还是说这个船我打不了。不知道啊，咱们开到这片广阔的大陆。选择研究，未来科技，生产，鲁王，鲁王啊，咱们先出动物园吧。选择生产，大学。其实出大学没用，现在啊，哦，我看啊，咱们又到扔核弹的时间，又到扔核弹的时间啊，我看咱们这扔不着了，太远了，不扔了，休眠，直升飞机，好，咱们现在占领利兹，有人打我还啊，
占领利兹，不让占领。可以可以，好的，拿下利兹。但是我的直升飞机受损严重啊，刚刚好像有人打我。哇，一片废墟，百废待兴，需要咱们给它修理一下啊。是否保留城市？当然保留。选择生产项目，圣地，净化。单位需要命令，战略核潜艇攻击。核潜艇，我看啊。我的这个核潜艇应该能够拿下他的宗教判官，对西班牙宣战。哎，我不一直宣战吗？哦，那算了吧，现在没宣战，那先不宣战啊。把船调过来。单位需要命令。这都什么呀？攻击，不等了，一炮拿下。问题不大。单位需要命令，这个地方咱们没什么命令可做，如果说有呢，就是进攻利物浦，也就这么个命令。海难，这是遇难所，这还是个文化遗产。我天哪，这人类太残忍了。我现在应该能够攻击利物浦吧？可以攻击。好，咱们攻击利物浦。不过打跟没打没什么区别啊，咱们一会儿用直升飞机把它占领完就算了。单位需要命令。这四艘战舰是一组，所以呢要在一起，还能攻击。好，那咱们攻击。然后利兹是咱的了，我看看，这都是城邦不管，里斯本也不管。嗯，我大概知道了，咱们应该是向右推进。无敌舰队移动过来，然后呢待机。咱不打利物浦了，直升飞机我看啊能不能进入西班牙。可以进入。哎，我向他扔核弹并不代表我和他宣战是吧？那我现在宣战吧，宣战，然后咱们进入啊。¿Nos estáis declarando la guerra? ¿Acaso ignoráis el poderío? 他说我绝对错了。来啊！其实，在文明里面，一个国家比一个国家贪婪啊。好，咱们拿下巴塞罗那。哎，好的，保留城市，肯定保留。选择生产项目，巴塞罗那，咱们选择通通的净化。单位需要命令，啊，建造者过来建农场。战略核潜艇，没什么可扔的了。法国蓝斯咱们扔不到吗？对不对？太远。这都是巴塞罗那的啊，这都是西班牙的地方吗？核潜艇，睡觉吧，休眠。单位需要命令，直升飞机。那么咱们飞到斯伊泰的这个叫做库尔奥巴，占领它。非常简单。然后保留城市，选择生产。这个地方不用进化啊，这地方没什么能生产的，太低是吧？进化吧。哎，这还进化不了。海港，咱们的军舰现在是只能待机。好，咱们下，我看啊，上面有没有要打。不用攻击的话咱们就下回合啊，不用。哎，这要攻击，稍等啊，咱们攻击。攻击谁啊？这个军啊，攻击。
哎，稍等，我这鼠标攻击、哎、还不攻击，鼠标不好使。话说这个文明总感觉操作别别扭扭啊。好，打掉他的一只船，然后咱们下回合。科尔多瓦，我的两个军舰可以打到科尔多瓦吧？我试试啊。移动过来，攻击。我先打掉他这个帝国卫队。这都是我的船吗？对不对？哦，等他打完之后我才能移动。好，移过来继续攻击，拿掉这个帝国卫队。同时咱们应该能够打到他的科尔多瓦才对。不能攻击，也不能换位，跳过回合。啊，这是咱们的大工程师，到这儿，到这儿建核装置来了。往前走一步，在这个地方建一个核装置吧。好，咱们下回合喽。咱们马上就应该能够完成这张图的征服任务，普利茅斯说战就战嘛，对不对？我的一个单位被西班牙捕获，估计就是我那工程师吧。哦，不是，在哪儿？哦，建造者。哦，科尔多瓦。攻击。现在就马德里不是我的，科尔多瓦已经成我的了，我刚注意到。那这样的话咱们再拿下马德里，西班牙是不是就 over 了？我看看啊，我的直升飞机在哪儿，赶紧拿下马德里。哦，这也是西班牙。哇，这西班牙居然还没有遭受到核弹的袭击，这怎么可以？我看看啊，我这边有核潜艇，打西班牙这个都市，然后占领。选择生产项目福冈。提高训练，军营训练，然后亚历山大出海港。无敌舰队啊，这个舰队没有用了，补血吧，补血代击。这个舰船攻击利物浦啊，攻击，一炮拿下，没说呢。然后咱们的直升飞机，哎，我的直升飞机呢？我的直升飞机不见了，是不是我因为核打击的地方，我的直升飞机也不能活了吗？天哪，不会吧？那咱们还得买个直升飞机才行啊。确实，我的直升飞机不见了。那咱们再买一个直升飞机，咱们用直升飞机占领真的是很方便啊。2100，买一个。2100有点贵啊。萨拉克萨，粮仓，一个粮仓33轮啊，伦敦攻击，这都不叫事儿。单位需要命令，真的很奇怪啊！我的直升飞机突然间不见了，我的舰船调过来，调到上方。咱们这还有两个战略核潜艇吗？对不对？这个核潜艇可以放一炮了。无可用弹头。哦，它的弹头数量有限制啊。这个应该是西班牙，把它拿下。稍等啊，我看一看。把它拿下，西班牙 ，Go！
希望屏幕的视点不要再转走啊，我想看看完整的过程。哦，讨厌，还是把屏幕转走了。没办法，攻击。潜艇攻击非常的酷啊，而且是采用空爆的方式。这是我哪儿的船啊？我知道了，这个船无用武之地。哎，调我来攻击斯基泰，怎么会无用武之地呢？攻击斯基泰的潜艇。单位需要命令，这个没什么可打的了，咱们往上调吧。单位需要命令，这个船啊，咱啊待着不动，继续打击利物浦，省得他一会儿回血啊。单位需要命令，建造者过来砍树。好，咱们下回合。战略核潜艇，我看看啊，这个地方已经是一片废墟了啊，咱们就普通攻击算了。都可惜我的导弹就打个石弩，咱们工程师清除污染。哦，咱们的军事工程师可以清除污染，这很不错呀。哎，咱们的潜艇被西班牙的传教士包围了吗？那咱们一个一个拿下算了。传教士手无缚鸡之力啊。好，然后我看看，我可以往左开了，继续对敌人进行核打击啊。好，咱们下回合。英国要和解，同意。哎，不看啊，找我要钱不能同意。哎，他也这也乐意，这个呢他也乐意，吓我一跳啊，我还以为要给他这么多钱呢。那成交。哈哈，您非常的善良体贴，人就得打啊。这是斯基泰，咱们现在重点进攻斯基泰啊。好像法国和斯基泰也在作战是吧？法国和斯泰也在作战，他们之间关系没几个好的。好，咱们在这儿建一个海上石油钻机，增加石油。核潜艇普通攻击，选择生产项目伯明翰。哦，他把波音，他把伯明翰哥给砸了啊，那就出海港吧。选择生产项目利物浦，他把利物浦也哥给砸了。出粮仓，生产项目横滨，这都是咱们的后勤城市了啊。港口运输，无敌舰队准备攻击。拿下潜艇，我这个方向没有直升飞机，咱们需要买直升飞机负责占领啊。咱们的导弹巡洋舰通通进攻城市，
选择生产项目里摩日。里摩日出了一个直升飞机，占领西班牙。好的，西班牙又一座城市归咱。一片废墟啊，是否保留城市？当然。选择生产项目，纪念碑。选择生产项目，进化。过来，咱们战舰过来，我看还能有谁可打击啊？马德里，咱们需要占领。那咱们应该是在安博啊，不是在科尔多瓦这个地方买一个可占领的单位，但是没钱。突击队员，突击队员能占领吗？好像不能占领。咱们下轮吧。单位需要命令，工程师，修复，攻击。在我的射程范围内没有可以打到的城市了，我的核弹射程范围内。咱们的核潜艇赶紧过来，准备对斯基泰进行致命的核打击。单位需要命令，攻击。一炮打掉。咱们这几个舰船应该是完成了它最终的使命。攻击。啊，还没有啊，还差一些。快完成它的使命了啊。单位需要命令。看能不能核打击啊。打不到，只能打到我的城市，那算了吧。建造者砍树，哇，砍树没错。待机，哎，可以攻击，那咱攻击啊，非常的酷啊。好的，拿下。虽然钱花的有点冤。研究室。好，咱们下回合喽。接下来咱们再拿下斯基泰的这个首都算了啊。我的直升飞机在哪儿？单位需要命令。堡垒。飞机跑道。咱们建个堡垒吧，堡垒我还没建过呢，咱们建一个试试看啊。什么叫堡垒？咱们建一个，是不是有点像这种军营的升级呢？单位需要命令，咱们的核潜艇调过来。稍等啊，我不知道我能不能占领它，所以呢，我再买几个。直升飞机为什么呢？我刚刚的直升飞机好像不见了，可能是说占领完这种核污染的城市就不能够，我的直升飞机就不见了，对吧？我现在只能买推队员，那算了吧，咱下次吧。好，咱们下回合喽。看来核污染有很多的弊端啊。哦，埃及还来找茬。他其实就没有意识到我是在留他一条生路吗？西班牙与英国正在进行贸易。咱们继续攻击啊，这是斯基泰。这个是
战略核潜艇咱们调过来，准备打右边。其实右边已经被我打得差不多空了。哎，稍等，我看一下。普利茅斯，咱们不行把它占领过来算了。我的直升飞机都不见了，主要是啊，选的生产项目。多伦多，出直升飞机。16轮，那也出。战略核潜艇，升级。生产项目，圣彼得堡，海港。生产项目，伦敦。伦敦啊，出直升飞机。15轮这么多，那还不如出证券交易所呢。给我加点钱算了。对了，我找他们要点钱吧，他们应该有钱，咱们勒索一下啊。哦，这战争状态不能给钱。我看谁不跟我战争，维多利亚。找要点钱算了，索取。他什么都没有，维多利亚。这个马给我吧，吉安牛马。啊，不给。对，我就这一匹马了，你就别再要了，好吧？那不要了。单位需要命令，继续攻击。先升级再攻击啊！先升级再攻击，攻击。单位需要命令，这个地方咱们造一个道路。哎，不能造这个导弹竖井吗？哦，先铲除掉才能造，铲除。单位需要命令，待机。咱们这些舰船其实，把他们处分掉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，因为没有用嘛，而且呢，白花钱。容我考虑一下，暂时待机。核潜艇肯定要先升级。好，咱们下回合。咱现在最缺的是占领部队。我的直升飞机好像占领完之后就不见了。感觉有了核弹之后，一般的城市我都不想打了，就想快速占领。真的是一片废墟啊。未来は遥か、いつか国境も。我先找找我的直升飞机，怎么都不见了。果然我的直升飞机都不见了。他占领完之后真的是损失太大了啊。核潜艇攻击，选择研究未来科技，全球化，福冈，福冈给我出钱，我现在最缺钱啊。港口运输，生产项目长野，长野商业中心已经出完，那咱们就走出钱呢。工业区提供金币，生产项目雷恩，商业中心加4金。天哪，咱来这儿吧，加4金。生产项目，诺夫，诺夫这个地方很重要啊！这个地方咱买一个可以占领的部队，机关枪部队可以占领吗？哦，它是远程单位，不能占领。哇哦，能占领的咱买不起啊！先生产吧，咱们生产不就完了吗？咱们不买了，我看啊。可占领的单位，比如说机关枪是远程，直升飞机，旧直升飞机。单位需要命令啊，咱们过来继续建造。好。
好，咱们开发一个导弹竖井。单位需要命令，咱们啊向后撤一步，否则他能打到咱。这是哪国？西班牙，攻击。哦，这是俘虏，哈，西班牙的开拓者。西班牙还有这闲心呢啊！攻击。可以打四次。好，咱们这个军舰向后撤一步，然后攻击，否则他也能打到咱。升级，咱们升级完再攻击啊！轰炸！哇，给他打空。但是咱们没有占领单位，很遗憾。咱们这有个大炮不能占领吗？对不对？单位需要命令，这都没地儿去啊！能开进来吗？我试一下，开不过来，待机。好，咱们下回合。目前这边是一片废墟啊。普利茅斯，我早就想占领了。伦敦攻击。单位需要命令，核潜艇。好的，开始核打击，拿下这个都市。启动。包括兰斯，我也想核打击啊。巴泽雷克，哇，这次看了一个完整的啊，一片废墟，太惨了。好，咱们下回合喽。哎，潜艇能负责占领吗？这不能占领，真的也是很烦人啊！不能占领，咱就没法胜利嘛，对不对？这是谁跟谁？这哪来个部队？蛮族吗？蛮族，蛮族居然有坦克，呵呵，好厉害啊！难道说我的移居不好了吗？战略核潜艇，继续攻击，打法国。对不起了，法国。来吧，攻击。太惨了，还是这种打击比较人性啊！不看了，不看了，太惨了。打它的好处就是说，可以增加经验值。选择生产项目，横滨，咱们继续出钱啊。咱们继续出钱啊，稍等。出钱，生产项目，造船厂。里摩日商业中心，哇哦，商业中心这么多轮呢，这造什么都没意义了。这个地方下水道吧，咱们的开拓者，呵呵，咱们还几个开拓者，问题他去哪儿？这儿吧，干一个都市。单位需要命令，这儿干一个伐木厂。咱们的核潜艇待机，其实真的有点想把它处分了。稍等，咱先不下轮，咱有钱，
在这地方咱们买一个直升飞机，然后呢占领马德里，买一个直升飞机。好的，咱们下回合。其实我的这个部队可以攻击，还对吗？可以攻击，再攻击一下。太惨了，单位需要命令，待机。这些船当时为我立下过汗马功劳，所以我不想把他们取消掉、删除掉。征服胜利应该就是说把所有的都市都占过来才行，是吧？那这么说，我是不是应该把这个埃及也占过来呀？哇，要这么说的话，那埃及我不能留着他呀。啊，这地方不管吧，让他打吧。那埃及咱们想办法把它占过来的啊。我看啊，我这儿有个船，进入埃及，帮帮帮，打他几下。太空竞赛，那么咱们还得想法进攻埃及啊。埃及，那咱们稍等，我这个鼠标不好用啊。这个日本进入吧，宣战。哇，他急了。哇，天哪，这眼睛瞪得都圆了啊！好，准备作战。咱们现在是向哦，也不是所有人宣战啊，咱们进来，但是不能攻击是吧？只能劫掠。然后这边没有武器是吧？海港正在造，索贝克，我看有没有能力生产军舰。没能力，那咱们在福冈生产个军舰，拿下埃及算了啊。为了拿下埃及，所以呢，生产几个军舰。七回合，选择生产项目：京都，京都出金钱，喷气式轰炸机。哇，这怎么用啊？来一个，正好咱们熟悉一下各个兵器啊。巴黎出一个直升飞机，用于占领埃及。这不攻击了，没意思了，驻扎太惨了。这个继续攻击，然后咱们的核潜艇能不能够占领都市呢？咱们试一下啊。如果能占领是最好啊。哎，我的潜艇为什么不过来？哦，看来不能占领都市。升级。我看还有没有可以核爆的地方？没有了。待机。通通待机算了。直升飞机太棒了，咱们占领马德里啊！哎，为什么不过来啊？过来了，占领马德里。然后一会儿咱们看一下这个直升飞机是不是消失啊？马德里的直升飞机，保留城市吗？当然保留。选择生产项目，进化。建造者没活干，哎，过来修复。这个地方百废待兴呢。好，咱们下回合，让我盯点马德里啊。这个直升飞机我很介意，它会不会消失？
如果没消失的话，咱们赶紧把这个直升飞机撤出去啊！哇，他拿弓箭射我的军舰！哇，那我得离开，看来我打不过他。我埃及这么多护卫舰呢，还……天哪，我有点冒失了啊！我还以为埃及什么都没有呢。他向我这扔的什么东西啊？什么炮弹这是？这中世纪的炮弹是吧？这谁在打谁？我的护卫舰啊，估计是干掉埃及的一个军舰。马德里，直升飞机果然没血了，赶紧逃出，逃往法国兰斯。原来如此啊，是非之地不能久留。军舰，好吧，由于时间关系呢，这期视频就给您分享到这里吧，谢谢您的观看。我估计呢，这一期咱们没有拿下，咱们下期应该能够完成征服胜利。那么好吧，咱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